你过来嘛，过来，过来等你。我真是个布偶啊！快把那个薅出来，我把它带回去。好噻，我薅不出来。在那边还是在轮子后头，你从反方向去捞，一把就捞到了。轮子拉轮子。哦，看到了，看到了，上去了，进轮子了。还有胸背的嘛，哥子们。啊！就我们4个人围着人家的帕拉梅拉。我操！我感觉我手按到别人膛了。下来了，下来了，在轮子那儿手一伸。我操！抓到啦？没有。走吧。这个不好，不好，不那个吗？又激战了10多分钟，我们打算换战术。过来。过来嘛。已经出来了。哇操！没掉到腿了。要是抓到他的话，他起名就得叫帕拉梅拉了。那个脸是咋了？我脸咋了？操！我操！我都碰到他腿了。你得加工手，不然他不出来。他跑这么慢，我有什么办法？好强哦，头疼。我就害怕他咬我，你知道吗？真是个布偶，真的有背带，还没拉稀，不敢往猫舍话。你看这会儿，这会儿好拿捏的很，他。明天老王过来一看又疯了，又从外面捡只猫回来。上次那个小飞最后谁领养了我忘了。顾客。我让它来选择主人。你想跟我回家，你就喵一声。你来问一下他，你问一下他，我看一下他是不是真的选我。怎么问？你问他要不要跟你回家，他就你问他跟你回家，他就喵一声；跟我回家你就喵一声。跟谁都想回来，我感觉他有可能会钻出来。这个算是比较细的那种。他饿到了。军事巨城。他没干饭多凶啊，他没。